好，大家好，这个是巡礼门解放大道的那个巡礼门公交车站。然后我在这里看到有2个门面公铺出租啊，都是写的那个房东直租的。一个这个铺子啊，这个铺子，这2个铺子都在那个离天桥蛮近的这边天桥。然后前面有一个铺子呢，是卖那个玲玲家人的，上面写的招租电话。这边卖雪糕的。然后这是房东也是写的房东直租。这边有一个早餐店啊，这边有一个彩票店。都是这边有个小区好像。这旁边有一个小区。现在武汉怎么说呢？很多空的门面啊，真的很多空的门面。以前一户难求的那种黄金地段都有很多闲置的门面。这边是西马什么江岸区西马街道光荣坊社区。大家粉丝要是对这2个门面有兴趣，就跟我说，我就去帮你们要电话啊，好不好？反正我每天闲着也没事，小孩上学以后时间就自由了。好，现在我过桥，那边有几个门面啊，给大家看一眼。好，我现在过了那个天桥啊，就往那边。好，我现在过了那个天桥啊，然后就往那个几个门面那边去啊。这个是那个武汉剧院，对，这是武汉剧院。然后过了武汉剧院的话，就到那几个门面的地方了。这有一个小区叫安静社区，也是一个老小区。然后门面的话就在前面。好，我现在走过来了，那个门面就在前面呢。这边门面都，这门面大一点，这个门面，有好大的这个门面。这边好几个门面，这一个门面，然后都有2家，我看看前面好像还有。这门面就是这样的情况，人头有蛮大。然后这好像有一个门面，有一个9优杂货铺，这里门面招租了。这里做吃的可以啊，有一个胖子炸鸡排，目前经常在这里吃。然后前面就是巡礼门了，然后这边一排的话适合做吃的，业态应该是可以做吃的。好，这里就是到了巡礼门的那个十字路口了啊。